行了，妈，猴子，你们呀就别送我了。儿子，你这次出差能去多长时间呀？妈，我这次要出去3天。3天呀，儿子，你能不能不去呀？妈，你怎么了？哎，妈，你怎么咳起来了？妈没事儿，小辉你就放心吧，家里边有我呢。行，桃子，家里有你照顾妈，我就放心了。等会儿跟咱妈去医院看看。行，这我都知道了，你呀赶紧走吧，老板还等着你呢。行，那我走了。哎，路上慢点啊。儿子，知道了。你想干什么呀？没干什么，我就舍不得我儿子。行了，赶紧回去，快点。我说你这老太婆，你想干什么呀？刚才要不是我拦着你，你是不是给你儿子要告状啊？我没告状，什么没告状呀？没告状，咳嗽什么呀？我就是嗓子有点不舒服。你这老太婆，我看你就是装的，什么嗓子不舒服呀？我告诉你，现在你儿子走了，在这个家里啊，你该干什么干什么，不用我安排了吧？我知道了，知道了，知道还不敢去，衣服还没洗呢，我去洗。快点儿！真是干什么都磨磨唧唧的。桃子，你能不能给我50块钱啊？家里也没菜了，也没盐了，我去买一点儿。什么？东西都没有了？你干什么吃的呀？我上次不是给了你20吗？怎么都花光了？这20块钱够干什么的？现在的物价这么高，这20块钱不经花呀。我说老太婆，你是不是找事儿啊？什么不经花呀？我看啊，你那钱啊都是偷偷的藏起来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自己买东西吃了？桃子，我没有，那钱都花到家里了。什么花到家里了？这家里边儿也没有揣什么东西啊。你看看，你每天都吃肉，昨天咱们还包的饺子，那钱花完了。这个我不管，我告诉你啊，你自己想办法。还有啊，晚上我吃排骨。那我年龄大了，我能有什么办法呀？再说了，你不给我钱，我怎么买排骨呀？那就是你的事儿了。我说你啊，赶紧去，别逼我收拾你，快点儿！行了行了，别擦了。我告诉你啊，刚才你儿子给我打电话了，他一会儿啊就到家。你啊，给我小心着点儿，什么话该说，什么话不该说，你也掂量掂量，听见没有？我知道了。行了，老实待着吧，我来擦。我回来了。儿子，你回来了。小辉，你回来了。是啊。哎，桃子，哎，这几天在家辛苦你了。你看，你还要干家务，还要照顾妈。没事儿，不辛苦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，是不妈？是。桃子，还好家里有你，我在外边工作也放心。哎，小辉，这说的什么话呀？这是我应该做的，你呀就在外边好好的挣钱就行，我啊把家照顾好。行。哎，对了，桃子，你看我这出去3天了，有点累了，我先回屋休息一会儿。那行，你去吧，一会儿啊我给你做饭。好。哎，妈，我休息会儿。行。算你识相，愣着干什么？做饭去。行，我知道了。等一下，我啊跟你一起去。走。妈，还舒服吗？行，我知道了。好，我马上就过去。怎么了，小辉？桃子，妈，这刚刚老板给我打电话，他说让我去厂里一趟。这还要去啊？你这刚回来，不是要休息几天吗？别提了，这一到夏天啊，我们空调厂啊订单都比较多，
这老板说啊，业务员不够了，让我啊先去销售部帮他们几天，有可能还要出差。那这样，那如果你忙，那你就去吧。行，那我走了，妈，我走了。行。妈，你怎么了？怎么又咳起来了？那小辉没事儿，可能啊这天太热了，昨天啊妈开空调冻着了。这样，妈，以后空调温度调高点，这夏天得了感冒不好治。我知道了。小辉，你呀赶紧走吧。行，那我先走了。我说老太婆，你怎么回事啊？是不是又要咳嗽，给你儿子告状呀？不是的，我就是着凉了。什么不是的？什么着凉了？我看你啊就是找打。你是不是太舒服了过着啊？是不是想挨揍啊？桃子，你别打我，我真的不是给我儿子告状。不是告状，你糊弄鬼呢！我还不知道你那心里的小九九，他每一次出去你都咳嗽，是不是怕你儿子不知道我欺负你啊？哼，我看你啊皮又痒了，对不对？就是欠打，就是欠打，我打死你！哎呀，这刚休息一天呢，又要出差。不对呀，这天我妈你说晚上应该不会开空调啊，这怎么我一出差，我妈就咳嗽啊？而且我走的时候，老是感觉我妈看桃子的眼神躲躲闪闪的。难道不可能？桃子这么好，她在家应该不会欺负我妈。不行，我这还是有点不放心，我得回去看看。我打死你！打死你！桃子，你别打了。我不打你啊！你不长记性，真是气死我了！我让你看看，我让你告状，我让你告，我打死你！别打了。住口！你干什么呢，桃子？小辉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我怎么回来了？我要是不回来，我看不到你这样对我妈的，你可真行啊你！小辉，你看错了，这妈身上有个蚊子，我给她拍蚊子呢。你到现在了，你还狡辩？桃子，我是怎么跟你说的？在家好好照顾我妈。你呢？你竟然动手打她！小辉，你干什么呀？这一进门就打我！怎么，你桃子，你还知道疼啊？那你打我妈，我妈就不疼啊？她都这么大年纪了，你还是个人吗？我打她怎么了？她活该！她每次啊还想跟你告状呢。原来如此，我说我每次出差，我妈为什么老是咳嗽？原来她是向我暗示你在家欺负她。李桃子，你可真行啊你！我欺负她怎么了？你说说她那么大年纪了，只会拖累咱们，怎么不死了呀？我告诉你啊，你给我闭嘴！她是我妈，她生我养我容易吗？现在她年纪大了，我让你照顾她有错吗？你别忘了，你是我媳妇儿，你伺候她是应该的。应该什么呀？就是不应该！她又没有生我养我，我凭什么照顾她呀？行，你这样说是吧？好，咱们呀离婚，你从这个家给我滚出去！离婚？我告诉你，没那么容易。我告诉你，这家产啊不给我，我是不会跟你离婚的。李桃子，你可真歹毒啊！你走还想着我这老房子呢？你别忘了，咱们结婚以后，我给你娘家的钱还少吗？你别忘了，你娘家弟弟结婚、买房买车的首付，还有他的彩礼钱，都是我出的，我还没找你要呢。你出怎么了？你是他姐夫，你是应该的。行，你无理取闹是吧？好，我刚开始啊不想把事情闹大，这下我必须去法院告你。你以为我怕你啊？就你家这条件，我还不稀罕呢。我走。现在知道走了，晚了，你就等着法院的传票吧。你我什么我啊？赶紧给我滚，要不然别怪我不客气。行，我走。你们呀，别后悔。后悔？恐怕到时候后悔的是你。妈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桃子在家竟然敢动手打你。儿子，都是妈不好，是妈拖累你了。行了，妈，什么叫拖累我？你可千万别这么说。
都是儿子不孝，是儿子没有照顾好你。你放心，以后不会有人再欺负你了。那涛子走了，以后你怎么办呀？妈，这媳妇没了可以再找，可是妈，我就你一个呀。行了，像那样歹毒的女人留在家里也是一种祸害。你刚刚也受伤了，我带你去医院检查一下。儿子，行了，妈，什么都别说了，走。